因为你这个课是算讲，较迄落啦，因为较接啊参阮遮的村民啊、村长啊、代表遮的吼，较接去直接，所以你所承受的压力，我们也可想而知啦。啊，即摆我是要问讲，像阮安尼代表吼，啊，阮这安尼建设啊吼，这个经费的部分啊，因为很多代表同仁都会欢迎啊。现在要若要爱建设，啊，靠着你这边，你拢安怎甲阮回复阮的这个问题？因为现在就要有裁员才有办法。那现在的意思是说，要争取裁员。要争取裁员。啊，即马意思讲所有的要接触的建设拢无。那代表村长啦，是讲乡亲啊有需求的部分，拢无，完全无嘛。所以就麻烦就是代表跟乡长一起帮忙争取经费。不要说每次都说跟乡长嘛，对不对？我带你我讲我滚。请尊重一下，现在是我咨询的时间，不应该回答的人就不要插嘴哈。抱歉抱歉。科长，我知影你真辛苦啦，因为较早像比时头拄有讲嘛，讲较早我带过财政课嘛，啊财政都伫建设课对面，所以你的辛苦我非常非常的了解。啊，真侪代志嘛，毋是你有法度要做出去拿捏，因为即马我是听很多的代表同仁拢欢迎讲这件代志啦，包括村长嘛是。真侪村的村长嘛拢伫欢迎。即马若要爱建设的时阵，啊，比如讲要铺一个路啦吼，一撮干巴卡啦，是讲路顶啦，或是讲水沟啊啦，等等等。即马我们都算讲爱写一个。就是像如果是反射镜的话，我们都是半年啦，会诊一次，然后去跟县政府争取经费啦，因为我们公所实在没钱，都是要跟上面争取的。啊，你若讲一趴，要去来搞酒讨。对啊，安尼啊10村了，对啊， 10村的总共11就是像去年一样，我们跑过2次就是这样来的，就是会诊半年之后做一个会诊，然后再去跟县政府要经费。安尼搭呢，你看安尼要安怎才好？啊，现在都这样，啊不就要麻烦代表协助争取经费。对啦，爱争取经费是无毋对啦。但是即马目前，阮就完全无法度对乡亲交代啊。逐工防骂第一线，就是阮遮个村长甲代表，防骂上侪就是阮。啥甲恁讨恁拢无，逐项恁都无，我们要怎么对乡亲交代？你甲我教者，你甲我建议者，我要怎么对我的乡亲交代？逐项讨，逐项无，因为我嘛知影财政困难，可是永远用同一样事情讲讲，阮就财政困难，就一声无钱，万项无代啊。这我昨就讲过啊。一声无钱，万项无代，逐项拢卖做，所有的建设都停摆吗？袂使安尼嘛。现在大部分的，因为我们编的钱呢，代表可以看得到啊，因为我们建设科根本没什么钱，只有一点点的，大部分都是只有维修方面的。那我们不就所有的建设林内乡的所有建设，通通要停摆？几乎都是争取经费的。争取经费，我知道啊，争取经费啊。啊，若无经费，你叫阮代表家己去讨经费嘛？安尼我们还要公所干什么？公所无公平啊嘛，对吧？你公所无公平的时阵，你逐项叫我家己去讨，你像咱李代表、李松腾李代表，伊家己就要开3000。啊，阮一个人要应付全南内乡，也是讲阮的选区也好，你认为安尼阮要安怎生存？啊，阮要对阮的乡亲交代？我毋知影阮要安怎交代呢？逐项无，可是乡亲伊就认为，伊袂认为讲。这是公所的代志，伊拢认为阮村长代表的代志啊。是要甲恁遮民意代表、甲恁遮村里长讨逐项无？我们怎么交代？逐项无的啊。那是巧虎我来回复你。对啊，这个公所的存在意义在哪里？尤其我们建设科为的就是建设乡民嘛，建设乡里嘛，对吧？那个朋友走了，拢爱走。对啊，有钱我才有办法执行。有啊，这个部分呢，你都有编列这个预算嘛？这个乱编呢？不是啊。你建设个内底，你所有钱嘛拢互恁啊，都考过啊嘛，都互恁啊。对啊，问题是我编的，你看我一年交通建设支出啦，收支各类就有多少？啊，其他的都只是小型零星工程，一年才零星工程才56万，那56万的话，根本大部分都是在做基本的修复而已。那怎么办？他就是科长，咱袂使安尼直直落的呢。我也想多编一点，或者是要财政有出来。就是安尼袂进步啊！啊，我们要怎么对我们的乡亲交代？对啊，我也想编，或者是
让我刚刚画那个秘书室丁编列这个预算，刚刚这个一般事务费就变19万多啊。彰显政绩这个部分就有法度变安尼啊。啊，咱建设部敢真正拢无钱，啊无钱，当然安怎？你总是叫阮代表家己去讨，叫船长家己去讨，甚至还叫乡亲家己去讨。我真的不知道我们公所的功能到底是什么。可是真的是，我建设可难为强，难为无比之炊啊。怎么办？我真的不是，我才会拜托代表协助啊。拜托代表协助就有办法了吗？协助争取经费啊，就是因为那怎么协助？如果我们，你希望我们怎么协助你？就是看能不能跟上级争取到经费啊。但是我会记讲，大家拢咧问你的时阵，你拢讲，阮爱写入去了后，爱搁经过乡长，乡长有顶头，阮才有迄个物件。乡长若无顶头，阮是拢无了。啊，有影有安尼代志，安尼对乡长来讲是很大的那个就是变成说，如果你自己没有去争取到，你要拜托乡长去跟你一起去争取的话，当然要乡长同意去帮你一起去争取。你知不知道民意代表的职责是什么？知道啊，监督公所。那你知不知道公所的职责是什么？执行公务啊。对，执行公务。既然要叫民意代表监督的单位，你现在是要我球员兼裁判吗？我家己去讨，我家己来做。啊，美国改特改者也不是你做，我们是就是说要你协助我们来争取机会，因为我们去跟县政府要，他不见得会给我。那我们去要，他就会给我们吗？啊，对呀。对啊。你叫一个监督单位去打电领头钱，那是你的职责你的职也是你的责啊，好啊，我们可以。我你讲。哎呀，阮会使协助你，但是你袂使讲叫我去替你做代志呢，薪水是恁领的呢，骂是阮去互骂呢，啊钱嘛爱阮去讨，啊讨来做。啊！你现在把我们代表当成什么？不是，因为温斗卖公说的话，都不敢来的话。上面的县长会卖你的人情，不会卖我们的人情。我们没有那么大的能耐，我的当兵嘛无遐看。哎呀，讲实在是安尼啊，因为我是监督公所的单位，我不是监督县政府的单位，县政府有县议员在监督，不是我代表也可以监督县政府呢，我是民意而已呢，我是地方民意。你可以请议员协助啊。啊，你意思就是即摆讲公所卖用啊，就对啊，拢代表家己去用就好啊，好啊，敢是安尼。是啊，因为你帮忙争取到财源的话，我才有办法执行。啊，你就家己的工课等互我嘛，我会使协助你，唔是我去帮你争取，我可以协助你，唔是我去讨呢。你要搞清楚，那是你的职责，你袂使家己的工课等来互我，叫我去帮你做啊。不是，我是执行。啊，唔是安尼。我是执行，要经费的话，要代表来协助。要协助啊，乡长呢？你刚不是说要请乡长协助吗？啊，乡长安尼甲你讲落去尔，你就甲所有责任拢管伫我代表遮，安尼对阮敢有公平？因为乡长也有啊。啊，问题是，伊甲你讲一个尔，你就拢唔敢讲啊，你去问。不是这样讲，不是这样讲，因为你乡长有乡长他的包袱，你有你的包袱，我知道。但是因为你要去跟县政府要的话，县政府当然需要。我刚刚捌听过讲县议员爱甲县长讨经费。代表爱甲公所讨经费，我毋捌听过讲县长叫县议员啊家己去甲中央讨经费的。我嘛头一摆听到讲叫代表家己去讨经费，家己来建设。阮讨着钱来才好叫恁去做，安尼你就无公平啊！你还敢这样子一直这样子讲推脱你的职责？那以前乡长当代副主席的时候，是不是很多经费都是真的是拜托副主席去要拜托乡长去要这我不了解呢，因为当时我做县的代表会。现在郑为人代表，副主席也是有去要经费。是。啊，所以你意思就是讲，阮这代表嘛，拢安尼去然后黄正成代表他有去要他的经费。所以阮在家己拍拼。所以你在跟我说，啊，为什么那个只做他的，因为那个经费是他。但是你有想过无？咱较早的副座就是咱即摆的乡长，伊较早是劳建国的团队，伊有中央的支持呢，对吧？咱即摆副座咧。伊是咱李馆长的团队咧，啊，你毋着意思讲叫阮遮代表嘛爱去换团队，啊是讲叫阮爱去做啥物工会，阮才有法度去讨经费，安尼是毋对的呢。你现在是倒果为因呢，你要搞清楚，那不是我们的职责，我的职责是监督你。啊，我互相监督嘛，哈。对啊，我监督你，你嘛你监督阮啊。你即摆有话你监督阮呢？你即摆有话你监督讲话，阮爱家己去讨经费，啊，阮若无走去讨经费，毋拢爱做。代表你都没办法要到，我看我会来。对啊，因为你是我嘛知影伊真辛苦
到经费吗？所以最主要，我们民意代表，我们的对口单位是上公所嘛。啊，我们偷北有经费的时阵，你觉得这个责任应该挂在谁身上？不是，因为公所没有钱，你是要跟公所要。大行都没钱。对啊，公所没有钱。啊，那公所无公平啊呢？因为公所是一个。存在有什么意义？存在的意义是什么？还是要基本运作啊。基本运作什么？都没钱啊，要运作什么？对呀、我因为不是说基本运作，你基本的行政工作还是要做啊。什么样的工作？你路灯要不要维修？要啊。啊，干木？有啊，路灯没有维修吗？有啊。干木吗？有啊，每天有。啊，你刚才阮中央今嘛有开拍电话报道啊？啊，要报进来。要报进来。啊，你们不是都有路灯管理员，你楼龄维修吗？你锁吗？对啊，不是每天的，因为所以你现在讲的基本运作上基本的这你都无做啊嘛？有啊，有会没有？他每天都有出去维修。有啊，我刚刚讲的拄着伊啊。对啊。拄着伊车开来开去。对他每天因为都有人报进来维修。伊真正有开一台车，啊，伊有开来开去。对啊，你想，一个乡镇4、5千拍，啊，一个路顶管理员。啊，无你头拄讲你基本运作你拢做了真好。对啊，基本运作都是在维修啊。都是在维修，啊，就是有无维修的啊。你要报进来，我跟你讲，我跟你讲，报入来时阵，敢有去维修无啊？有。嘛是爱讲乡长啊顶头才有，乡长无顶头，都叫我家己找乡长去讨。但是你要增设。啊，恁是乡长的骹甲手呢，恁是因的骹甲手呢，恁逐项拢要找乡长，乡长会做死呢。啊，恁这个是要创啊？你是要增设，跟维修不一样。维修你拍，你敢有去维修啊？他有登记，我们就会2、3天内去维修。2、3天内啊，维修好了吗？啊，你昨天才登记的、啊。是昨天才登记的吗？对。啊，你不是说你刚刚不是说你们路灯管理员都在楼里损？不是他没有在楼里损，他是人家报进来。不是，我没有说他在楼里损，我是说你没报进来，我们3天内会出去维修。所以是我们报进来啊，你头拄有讲你们的路灯管理员，伊拢有开车去损啊，伊拢有报进来。我开车去损哦，开车是你讲你开。啊，无伊安怎去损？你甲我讲，伊毋是开车去损，伊安怎去损？不是，他不是开车去损，你是当有报维修，他就出去维修，因为每天。所以你们是被动的嘛，你们不是主动嘛？对呀、因为对啊，我们只有一个人，要付全箱哎。你头拄我讲的，甲即摆讲的，佫无共款。我跟你讲，代表他可以放录音带出来听。对啊，对遐就是录音啊！你头拄我讲，我逐工都有看伊开迄台路顶管理车迄台伊去顺啊！你甲我讲对，你即摆又佫讲伊无去顺，是爱人报伊才会。不是，伊是去开车出去修理，毋是去顺。啊，你头拄讲伊开车出去顺，伊会报件入来，才去维修。伊当会报入来，啊，然后就像你昨甲报的，啊，我登记，他就是当报的，迄是大周日报的。你跟我说之后，然后我就登记，他们就会按照那个顺序，因为每天都有人报修，他们就按照那个路灯的牌号出去维修，是这样子。啊，所以现在如果要增设路灯的话，也没有钱嘛，是不是啊？增设路灯的话，现在目前根本没有经费啊，没有，完全没有经费，现在根本没什么经费，没有什么经费，还是完全没有经费？因为我们今年度总经费才变48万，材料费我们预计就要买40几万，根本没什么钱。那怎么办？啊，没办法，因为我才说要大部分都希望能够做计划，就跟上级要，说要代表协助，因为你有民意基础啊。要有的也是无的。对啊，因为所以我就跟你讲说，你们有民意基础都没办法要到，我这个没有民意基础的能够要得到吗？那我要的单位是谁，你知道吗？像这我要托我要对的窗口单位是谁？你敢知？你又把你的职责丢给我，你到底知不知道你的职跟责在哪里？你的职责是什么？你敢不知？我是在执行，但是我缴付单位无米之炊。有啊，所以你的长官是谁？香港很辛苦在争取啊，不是每件他都能够要，他也想要到，但是不是每件都能够要得到。真辛苦啦吼！其实嘛无法度，我身负民意，我嘛是一定爱甲你负责啦。因为有的代志爱用问的，问互大家听了后，代志才会清楚啦。啊无大家拢咧骂啊，骂讲阮遮民意代表拢无咧做工课，敢若知影来开会签名了薪水尔，敢有影安尼？阮敢真正无清楚。出去拢甲我讲，阮遮民意代表拢无咧清楚，安尼是毋对的呢。你比如讲预算，即摆若甲恁删出去，就拢讲迄个民意代表删的，害阮无钱去做遮个工课。即摆毋删的，这代表毋对，阮着浮编着要互恁删的，我们才能够平衡预算，恁啥拢毋删，删啊阮毋对，毋删啊阮毋对，拢是阮的毋对。
对阮真无公平啊，对吧？敢不是安尼？啊，都乱无钱啊，彰显政绩，我也不知道政绩什么样的政绩，彰显我们没有钱的政绩吗？敢是安尼？我都无了解啊！你科长，你甲我讲一下咱的目前的政绩，伫这2、3年来，你认为咱遐台建设有啊，有很大的政绩？有潜在公园，还有火车站公园啊，这个都大家都很有是赞同的。嗯，还有呢？对啊，这个都是争取来的。这个潜在公园是邱乡长跟林茂村长，还有那一区的代表去争取的。连村长都亲自到台北营建署。有影，这真辛苦，啊，迄嘛做了真好，建设了对，真好。而且火车站那个，啊，其他的嘞，火车站那个也是啊。那时候乡长当副主席的时候，跟铁路局还有要经费，还有跟邱乡长，还有跟村长，他们一起去争取。其实咱做这工作，做好是咱的，咱应该爱做，你知无？对，做好是咱的责任呢。对啊，我也知道，所以我才会跟代表讲说，我巧妇难为无米之炊。所以说，我也希望要做，但是你要有给我钱，我才有办法去执行。你要我给你钱吗？不是啊，我是说我要。但是你叫我去帮你讨钱。你说就是要代表帮我协助啊，要不我没有裁员啊。好，我协助你啊，我协助你啊，我协助你就有办法了吗？这个我没把握。就对啊。对啊，而且我自己有根本没有民意基础。对啊，所以这一切不是这空谈嘛？这都是空谈，在打官腔啊！恭喜在就是安呢。我们在最前面，我们每天要面对乡亲的咨询。为什么你遐讲遐久也无来做？为什么遐佫无来做？像我之前我捌甲公所建议过吼，就是讲咱迄个九江迄个地下道机车道遐啦吼，遐你嘛有看。我即摆讲的毋是我讲迄个部分，机车道的部分。即摆为九琼往乌麻方向的机车道的部分，那个已经地层下陷不知道几次了，妈咪在我有录播几盖啊。但是我有甲恁讲，那个一定要根本解决，大家敢有解决？因为那个是县政府管，我们只能转给县政府。啊，县政府他每次都是来服务而已的。县政府都上了管进户呢？不是，因为那是县才是建设课呢。对啊，不是因为建设课有分我们县管，是县管道路跟我们乡镇管的道路。你们不是负责管理吗？我有分管辖权有分，就像刚刚代表讲，154县是县政府管的，对，67县是县政府管的，不是我们。我们乡镇是管比较小的小乡道。你们是管比较小乡道，那云67县不是你们设计发包跟施工？但是他是委托给我，委托你们嘛？他只是委托。啊，你知道他何谓叫委托？他是委托我们执行现在，比如说现在哪去送啊？那第6期的那个工程。我问你何谓叫委托？你刚才。他是委托工程执行哦，维护管理不是我们的。因为恁无钱嘛，因为恁就是无钱，管政府出钱嘛。由恁来管理，由你们设计发包嘛，你哪会使推卸到一点点，但无恁的责任。他是执行那个工程，对啊。他们是说他们人力不足了，所以叫我们委托我们执行那个工程。但是你们有管理，恁有管理啊？光你们的管理费怎么来的？你们的管理费是工程管理费。对啊，工程管理费怎么来的？那是工程在执行当中的工程管理费，不是道路的管理费，那是不一样的。而且你现在讲啊，在林内乡内你们都没有责任吗？我们只能转给他们，因为那是他们的管辖权，就像路权一样，那是他们的路权，不是公所的路权。不是公所的路权，你们没有责任吗？在林内乡内的所有的道路，不管它是县道也好，乡道也好，你们都没有责任吗？我们只能是说尽义务转给他，通报他，是这样子而已。尽义务而已。我们只是。所以你通报了，他有没有后续无来走不来走，你们也不管的。对，我们会。你们就是纸上作业而已嘛。我们会通知他，就是不保就。第2期下线，那么是通知他们来补啊。所以你们都没有在追踪后续吗？有来报，无来报，你们是林内乡，你要代表林内乡民的民意呢。有啊，他有来。你刚刚不懂，你要去了解他的后续呢。铺了之后，你像你刚迄个挖掘的部分，伊倒落吞土了，伊无等伊点在，伊嘛无来搞，而且刚刚他就抛弃了，抛弃掉，现在又凹陷了，又塌陷下去。所以明天会看。对吧？所以明天会看，你不是因为它塌陷而会看的嘛？因为他。你迄不是因为伊塌陷，你去会看呢？你即马是另外啊。不是他那个对呀，他民众因为民众有问题，他们就一起看。因为我有跟
他们县政府反映，他说到时候一起看。所以很多都是豆腐渣工程诶。你袂使讲，你这个内底你跟我分乡道或县道，这个物件在林内乡里面，所有发生的大小事，你们都要概括承受呢。你们要有那个大词去概括承受呢。这个物件，人报入来了，后你讲你转承到县政府，你要继续追踪诶，有来处理无？这是你们的职责呢。那会使撒假讲，逐项拢甲你无关系。只要你拿来乡内底的物件，逐项拢甲你有关系，那会使讲完全无关系。你就算讲迄个物件，不是你要去负责管理甲维修的，你也要追踪后续，管建户有来处理无？处理了安怎？你要对乡亲有交代呢。不是刚刚知影薪水就好，还是讲叫代表去讨钱来互恁开呢？不是安尼呢。这个物件就是一个责任，一个承担。但不是安尼，逐项拢煞无关系。你现在是在林内乡公所工作，为林内乡民工作，你袂使逐项拢甲你无关系。我都有在追踪。对啊，你要追踪啊。所以我在跟你讲说，这个后续啊，这个后续的物件，我看到的物件，就是迄个物件已经几年啊，伫遐就是安尼。对，因为那时候是土地问题没有解决啊。我现在跟你讲是机车道那个部分，对，你可以进前，管监户来铺料不塌陷下去，过来讲就拢无啊，就一眨眼就2年就过了。没有铺完之后。因为那时候铺的时候也是我们去跟县政府反映的，然后我们再跟他就铺完之后有跟他反映的话，他有时候他们评估说这个是没问题的，他们就因为他们就会不会来铺，就是让他们自己决定的，因为他们认为说没有安全性的问题，他们就不会来铺了。他们就不会来铺。对，我们自己要去关心我们自己的家园，我们要自己关心啊。当我们再次发现问题的时候，你要搞讲啊，迄个物件可能要从根本做起，因为它的地下排水道都有问题嘛，所以它会一直从下面掏空。你电管干嘛干？你一年铺两盖三盖，伊嘛是够塌陷。你的排水系统没有做好，它永远都是在铺，要铺到什么时候？因为迄根本的问题，伊就是排水系统做了无好，所以落雨天遐会积水。爱电管伊下无落的时阵，伊迄下骹就是有空，伊就是一直掏空。不是恁无做，不是恁无铺，恁有，但是你们没有从根本解决这个问题。因为那根本机会他们可能认为比较多钱，所以每次不要一直跟我讲他们，因为这个是我们的家园，我们在这边上班，即使你的户籍不在这边也好，在也好，只要我们在这边上班，我们就是要为这块土地跟努力跟负责任嘛。我们要主动去关怀我们的乡亲。那不是安尼，不是总是被动的。这个物件跟我无关系，管政府的问题，代表你去讨经费，对吧？较早中乡地方在讨经费，即摆的副主席在讨经费，阮即下嘛拢要家己去讨经费，安尼是唔对的。人帮恁讨是对恁好，减轻你们的负担。但是人无去帮恁讨的时阵，不是人的唔对呢，迄不是阮的职责呢。你要这个东西你要搞清楚吧，敢是安尼？啊，我嘛知你巧妇难为无米之炊啦。啊，所以这个物件想办法去讲嘛。因为我看你真侪物件，你嘛讲边收支对列的物件，拢边列下去啊。我嘛知你真用心，但是我嘛爱甲你讲，无应该咱赔损的物件，阮代表会嘛无法度替你赔损。未来若搁编的预算，若是搁拢这样浮编虚列的话，我们真的没有办法替你们背书。这个是有法律责任的，但不是安尼，我们要对乡亲交代啦。这个没有浮编嘛？你没有浮编嘛？对啊，因为所以你的物件拢是实的嘛。因为我这收支对列，这都是真正要事情的工程。那你要把工程监督好。我希望未来如果你弄的东西，你认为说你有收到这个经费，你有偷留这类经费，你也有收支对列物件，你既然做就爱做好。就验收的物件，咱嘛是要实实在在，因为咱阵咱无伫行，咱的子孙嘛伫行，咱的朋友嘛伫行。这个算是功德，尤其是建设课，真的是一个很好修行功德的一个地方。因为这个是你做的代志是上辛苦的，你们要概括承受的压力也是最大的。但是以后你们如果做得好，你们的功德也是最大的嘞。然后朋友走了，你就是做这种代志啊，福利我们的乡民啊，这是一个很好的。所以你在这个课室你是最辛苦来讲。你也是最好修行功德的地方啊！希望未来的时阵，咱会当主动去关心咱的乡里的道路，甲所有的设施的工程，包括路顶大大细细，咱才会使搁较用心来关心。可以吗？可以。好。那安尼各位代表吼。
咱无咱的即阵到遮啦，因为咱蔡代表无遐。我是讲吼，明仔还有时间啦吼，因为咱林良秋代表的老爸昨暝过往去啊，我是要联络讲吼，咱遮的代表若说利用这时间来甲因拜一个安尼啊无咱今日即阵咱来到遮呢